就是开心手术，要不然就是做心导管。最近比较新的仪器呢，有一种关闭器，这是比较新的装置。这个东西呢，它长得很像2个雨伞，透过心导管就能够做的。进去把雨伞撑开来，把雨伞撑开来，它用心导管类似这样子，一条管子进去，慢慢的把它撑开来，把洞夹起来，再把它关起来。关起来之后呢，我的心脏就变这样子了。那个洞、那个破口就被这个东西，这是一个金属的东西，给把它就是把它补起来了。手术大概不到1个小时就结束了。所以说，当我那时候从决定要做这个手术的时候，我知道有很多人为我担心，也很多人不断为我祷告，家人、牧师还有很多同工都为我面临这样子的一个挑战，不断的为我祷告，很感谢神。当我做完这个手术，当我知道说其实刚刚我想说超音波看起来那个洞那个破口只有0.4，实际上不只有0.4，因为我那个瓣膜那个洞，它外面有个膜，那个膜看起来只有0.4，可是当你用他们做心导管去把它撑开的时候，原来是可以撑到1.7公分，也就是说，有些时候这个洞是有可能它会开得那么大。当我听到这个时候，我那时候已经在恢复室，我已经醒了啊，我已经回到病房了，从恢复室回到病房，我的哥哥、姐夫他们都有过来，他跟我讲，原来是这样子一回事。我觉得说，主啊，这是何等大的恩典，因为他让我很活生生的经历到一次很大的一个很大的作为。我就不断的回想起我小时候的一个情况，一直到我大学毕业到长庚在服务。小时候其实我回想起来，小时候没有什么特别不舒服，也很活泼，很调皮，到处乱跑乱跳。一直到高中的时候呢，我在高中第一次加入了篮球队。高中里面加入篮球队，那时候我立志要当职业运动员。那时候我的偶像就是这位 Michael Jordan。很多时候，或许大家都还知道他已经退休了，已经没有在打 NBA 了。可是那时候我的确想说，我一定要当这个运动员。一直到大学，虽然说大学来到高1就读，没有办法当职业运动员，不过还可以继续打球。所以说我到高雄医学院的时候，继续的，4号，这个4号你们去问一下，蛮厉害，虽然矮了一点，不过蛮厉害的。那时候我在高1呢，我的学长姐跟我讲说，志伟你是在读书的，还是来参加体育学院？因为呢，我自己回想起，我把我的记录特别列出来。当然在这里不是要炫耀我自己的能力，可是我真的是必须要感谢神，因为他让我经历太多不可思议的事情。我从1年级到7年级都有参加篮球队，在第2年跟第6年的时候分别担任社长跟队长，而且其实除了篮球以外，我桌球跟足球都还是有参与。那在全国医学杯或者是大专杯的比赛都能够有得到这些奖杯。那刚刚牧师我请牧师特别要讲，在大学里面读医学系的大学，还能够获得这个一个体育奖章，我觉得可见这个其实要让你们知道说，其实我的运动量是非常大的。那时候从来没有想到说，原来我的心脏是有这样子的一个破口。我不知道你们能不能够去想象那种心情是何等大的一个转折。到了长庚，其实虽然说比较少打球，不过其实在长庚还是有打球，还获得一个篮球冠军，还不错。那再回想起来，在长庚医院，在值班或者是在接生的时候，常常要帮那个孕妇压肚子，要用力，很多类似这种举动，凡是你有刚刚我讲的憋气用力这样子的一个举动，都有可能造成血流异常的流动。那血流异常流动呢，就有可能会造成栓塞的形成。很感谢主，这个现象叫做短暂性的脑中风的现象，因为
它是短暂性的，所以说症状过之后，你去做检查就找不出那个病毒在哪里。我想在面临这些的时候，我想问在座的各位，您是否也有曾经接受过手术，必须要全身麻醉，或者是比较侵入性的检查？我想或许都会有经历过这些检查跟手术。那一定的做检查之前，一定要填一大堆的同意书。我想这边有提一个，这个心导管检查同意书，以前同意书都是我叫人家填的，怎么现在变我自己在填了？这个心导管同意书呢，它里面有提到，比如说他说这个危险性的心律不整比例很低，脑血管病变中风低于7%，死亡率低于8%，其实好像不高嘛，对不对？意思就是说，其实是如果有1万个病人做过心导管，里面有8个有可能会死亡。那这是什么意思？虽然说比例不高，可是我会不会那第7个或第8个，对不对？这种想法其实这个只是说，即使危险不高，可是还是有机会，我必须会离开，我可能会因为做这个检查，会要离开这个人世上。之后填的麻醉同意书，麻醉同意书它也是一样，它有提到，当然现在都很安全，我知道都很安全，跟里面的麻醉科的医师还有的护理人员其实都很熟。可是当我认真看的时候，他有提到，其实部分特异体质等等，也有5000至65000分之一是会造成一些恶性发烧，这种其实一旦有发生，有可能就会造成休克或者是死亡率是非常高的。一样的，这个告诉我们什么呢？它的机会不高，可是有可能会发生。只要是有可能，势必我们就会来想一个问题：我是不是已经准备好了？准备好什么呢？当然很直接的准备好随时要离开这个世上。这个问题我不知道在座的各位你们是否有安静的去想过这个问题。在我继续讲之前，还有一个，我现在装这个关闭器的并发症。针对这个关闭器的并发症呢，在装之前，我大概要知道说，其实会造成心律不整，大概3%到16%，或者是会有胸痛，会造成血肿，各占大概3.5%。神经的症状、伤口、肿痛、感染等等，大概1.75%。当然，其他的里面其实我们看到最后一项，有可能我装完跑掉了，还要再开心，或者是也有死亡的病例被报道过。那我知道，其实这一些有危险性在里面，可是我的内心仍然有平安。在开刀的前一天。那个时候，牧师黄牧师特别要跟其他的同工跑过来医院来陪我。其实不只是在前一天在前几天的时候，我就不断的在思考这个问题。我很坦然的即使知道它的危险性，我仍然很坦然的来接受它，因为我知道我已经准备好。自从我在大学的时候，团契辅导问我们这个问题的时候，他要我们好好去思考这个问题，我们准备好了吗？如果准备好，是不是应该让我们的家人知道，其实我们准备好？为什么有那么多亲人离开的时候，或者是好朋友离开的时候，我们会为他感觉到难过？因为我不知道他是不是准备好了。亲爱的弟兄姐妹，我在这边很认真的跟大家讲，也跟大家报告说，其实我很早前都已经准备好了，也就是说，任何情况的发生，突发情况发生，有可能我必须会离开人世上。可是我知道神的应许，他赐给我们一个永恒的生命，只要是在基督里，从现在就能够接受了信仰之后，新的生活，一直到有一天我死之后，我知道我会与主同行。所以说我那时候的内心是非常非常的平安。有2个经节也是刚刚读到的经节，心中的平安。我在这边再跟大家分享一次，应当一无挂虑，只要凡事借着祷告、祈求和感谢，将你们所要的告诉神。神所赐出人意外的平安，必在基督耶稣里保守你们的心怀意念。什么叫做出人意外的平安？我不知道你们有没有想过，什么叫出人意外的平安？一般来讲，你知道一个人知道
可能要发生一件事情，他会是非常的恐惧的。